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。现在录影时间是礼拜二早上9:53，大盘涨78点。那台北股市预估量1036亿，昨天融资大减了21亿啊，很多人吓坏掉了哈，连外资也吓到，因为一副好像两列火车要对撞那种态势，所以把很多人给吓坏掉。那结果到最后，中国还是硬生生吞了下去，川普又是大赢家，赢了里子，也赢了面子。那中国已经派谈判人员啊，开始前往美国华盛顿，要进行最新一轮的谈判啊。所以可见得川普讨厌呐，虽然讨厌，坦白说还是要佩服他哦，他的手腕啊，真的是精准。你看，昨天道琼从将近跌500点，回到剩66点。你把2天加总起来，礼拜五大涨190几点，昨天跌66点，两天加起来嘛，去100几点。2天加起来是涨了100多点。纳斯达克礼拜五大涨1.58%，昨天跌0.4%。两天加总起来还是涨啊，还是涨，可是把全球股市给吓坏掉了，尤其是大陆股市。大陆股市昨天被他一恐吓之后，上证大跌了5%，深圳更大跌到7%。这个一时半刻要回来没那么容易，因为包含接下来谈判，美国会占尽的便宜，那大陆是要吃亏的。那其他国家股市都是无妄之灾啊，被拖累的。可是到时候你要去了解一个状况哦，川普出这一招之后，接下来美国的谈判会大赢，美国大赢，美国股市会涨，会把全球股市给带上去。那只有大陆是输而已，所以大陆当然也会涨，可是涨的会比较少，其他全球股市都被带回头。所以昨天跟大家讲，要冷静啊，不要玻璃心那么容易碎，多头市场的铁律，遇长黑隔日就是买点，遇长黑隔日就是买点，再度的印证，啊，再度的印证。你看最近连已经2次了，长黑隔日是买点，长黑隔日又是买点，所以这个行情多头结构还是没有破坏掉，还是会上去。今天 OTC 涨了1.1%更多，OTC 涨了1.1%更多。那台子期的部分也不错，已经涨了107点，台子期比加权指数更强，但还是要看个股啦，啊，还是要看个股。我还是要跟大家强调哦，现阶段在财报发布阶段都是个股的天下，大盘只是参考而已。20档地雷股反弹上来一样还是空，现阶段就是买底部绩优股，空高档绩差股，两边到底都走。那空不要空太低，因为接下来美国的谈判会占尽便宜，美国股市会大涨，会把全球股市带上去啊，所以一样还是可以空，空点挑高一点啊，找高一点的空点。你看我们空的股票，这个弹都弹不起来啊，短龙短尾开始跌，连续2天大跌，弹都弹不起来，因为业绩第一季才8毛钱而已。股价没有300块钱的条件，我冒也是啊，对，这个根本都弹不起来啊，都没有量啊，对，这个有上来一样还是空啊，210一样还是空，第一季才4毛钱而已，它能够弹到哪里去？3374金财，这也弹不起来，这要单起来用来扛，我跟你们惊，第一季都亏了，就赔了1.2块了，第一季又赔了1.2的，包含位数也是，位数还没有发布，可是位数是一定赔钱的啊，一定了钱的。这样开弄的康瓦金，20档地雷股，啊，准备好，有反弹上来压力点，一样都可以空，啊，一样都可以空。那这个时候是学习放空的好时机，你要把放空操作得很熟练。不然，如果哪一天又像昨天那样情况又出现，你没有一些空单去平衡它，你的风险暴露
是比较大的啊，比较危险的啊，包含如果整个多头走完之后，早晚空头是会形成的，早晚空头是会出现的，那那时候怎么办呢？对，好，所以放空一定要学习哦。那做多只能买什么？买底部绩优股。财报期间你就跟我一样买底部绩优股就好了。对，你看5299捷力，对，这几天没有跌啊。你看我们上个礼拜五强邦助急推荐之后，昨天大跌它还是不跌啊，买进问跌，这个股票 right on Q。 你看富盛应用也是好，富盛应用也是很稳，慢慢的170再站回去还是会加速涨的，因为价格太低了，北比只有10倍而已啊，太低了。大成钢昨天涨了一天，因为它是美洲贸易战最大受惠者，那美洲贸易战暂时可能会比较缓和，可是第一季财报发布之后还是会冲的，北比7倍而已，这个都是很安全的股票。奇邦啊，奇邦这个底部也开始慢慢做出来了，第一季 1.5 元也不错，第一季 1.5 元也不错，比去年第一季的 0.58 啊，整整多了快2倍出来。 COF 的缺货还是存在的啊，所以找这种底部的股票操作放心啦，对不对？微影第一季 7.7 也是底部刚开始而已。赚权这波趴个差不多啊，哦，我讲的都是基本面很好的，价格很低的。你看我们昨天买橘子，我们昨天趁压回的时候76买橘子，哎，今天赚1.2啦。橘子80元站上去之后才正要开始动而已哦，你看它打底打这么大啊，打这么大的底部，第一季就赚了2块钱呢。好，所以强势股还是蛮多的，找底部的，记得找底部的，不要去找那种已经涨很高的，涨很高就不要再去碰了哈。6488环球金，今天涨了6块钱上来，啊，很快就会站上，就会站上去350元，350站上去之后，这个黄金交叉随时会出现，只要一根中红棒啊，只要一根中红棒。就供出去了，所以操作上现阶段就是做双向，买底部空高档，空的点再拉高一些啊，再拉高一些，双向操作，20档地雷股是让你练习放空好机会。我们现在有520的活动，年度最大的母亲节优惠活动，你可以跟着林天一脚步一起，但到底要探机。我们的副专线02-2392-3988，02-2392-3988，我们下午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